哎呦天哪，全都是烟呐！你瞅这个牛，烧荒给它烧的熏的黢黑呀。今天我和老李起得早，4点多不到5点就醒就起来了，太阳还没出来呢。看这羊也都醒了，上面这些还趴着呢。给狗整上食了，在这吃食呢。吃吧，吃饱一会儿干活啊。昨天烧荒的还是少啊，你看大部分还都没收呢。我记得去年烧完荒，第二天早上起来雾蒙蒙的，哎呀，都看不见人，全都是烟。今天还得有烧的，几天就都烧完了，烧完了羊就没有吃的了，啥也吃不着了。完了整山上去吃草去，不然它草也就都出来了。看那几个山羊一合群了，就在山上，你也救不了。一会儿做饭，先吃饭，下着火溜上就行了。看今天开始大份的烧了，跟前这都开始烧了，都来人了。老李这把羊赶后面去了，让它从后面走，这会儿走不了了。这几个下崽的羊今天不放出去了，因为烧荒的太多了，这羊也没啥吃的了，给它整点草让它在家吃吧。哎呀，你瞅瞅，呛死了！哎呦天哪，全都是烟呐！你瞅这个牛，烧荒给它烧的熏的黢黑呀。今天废了，早上起来烧荒还没有风呢，你看，这10点往后开始刮风了，哎呀，满天全都是烟了。他们说林子都着了，都刮林子里了，事儿不太好啊，太吓人了这风。你们说今天这风大不大吧？狗窝都给掀起来了。你光说今天的风，能看出来有多少级了吧？我这个上山给老李带点吃的，他在那块窝避风呢，这块窝旁在那避风呢，可2个狗。这家伙这羊在这块吃，这块还行，没点，没烧荒，烧荒了也吃不着。哎呀，今天是大风，虎子，来，虎子走。回来了，大部队回来了，这家伙风太大了，给刮回来了。哎呦我，还是晚上好看呢，跟彩灯似的，也溜溜的呀。这帮人挺厉害，晚上都不回家，在这块点呀，烧完为止。